一、前言。在每一个人的生活中，咳嗽都是一个几乎每个人都曾经历过的症状。从孩童时期的小感冒到成年后的各种身体不适咳嗽，伴随着我们的成长。当我们在冬季的寒冷天气里走在街上，或者在春天花粉飞扬的季节，我们经常可以听到周围的人咳嗽，甚至在公共交通工具上、工作场所，甚至在家里咳嗽的声音都是如此普遍。咳嗽简单来说是我们身体的一种防御机制。当有外来物质如尘埃、病毒或其他刺激物进入我们的呼吸道时，我们的身体会透过咳嗽来尝试将其排出。这是一个自然的生理反应，目的是保护我们的呼吸系统不受损害。然而，咳嗽不仅仅是一个简单的生理反应。当咳嗽持续不断或者伴随着其他症状如发烧、胸痛或呼吸困难时，它可能是某些更严重健康问题的迹象。例如，持续的咳嗽可能是慢性支气管炎、肺炎、哮喘或甚至是肺癌的早期症状。因此，不应该忽视咳嗽，特别是当它长时间持续且没有明显的原因时。此外，对于那些有特定健康状况的人来说，咳嗽可能带来更多的困扰和风险。例如，对于心脏病患者，持续的咳嗽可能使他们的病情恶化。对于老年人，严重的咳嗽可能导致肋骨骨折或其他并发症。因此，当我们谈论咳嗽时，我们不仅是在谈论一个单纯的症状，更重要的是要意识到它背后可能隐藏的健康问题。在接下来的文章中，我们将深入探讨咳嗽的各种成因、治疗方法和预防措施，希望能帮助大家更好地了解和应对这一常见但容易被忽视的健康问题。二、咳嗽的不同类型。当我们谈到咳嗽时，很多人可能认为这是一个简单的症状，但事实上，咳嗽有许多不同的类型和成因。了解这些不同的类型，有助于我们更精确地找出咳嗽的原因，并采取适当的治疗措施。前咳 BS 咳。前咳是指咳嗽时没有痰或粘液的排出，它通常是由病毒引起的上呼吸道感染，如感冒或流感所导致。前咳可能感觉像喉咙有一块东西卡住，并可能持续数天至数周。湿咳又称有痰的咳嗽，是指咳嗽时有粘液或痰的排出。这种咳嗽通常与下呼吸道的感染，如支气管炎或肺炎有关。咳痰可能是黄色、绿色或有时带血，这些都是身体在试图清除感染时的自然反应。长期 vs 短期咳嗽。短期咳嗽又称急性咳嗽，通常持续3周或更短时间。它常常是由感冒、流感或其他短期的呼吸道感染引起。长期咳嗽又称慢性咳嗽，通常持续超过3周。它可能是由多种原因引起，包括哮喘、胃食道逆流、慢性支气管炎或其他慢性呼吸道疾病。夜间咳嗽的特点，有些人可能会在夜间或躺下时咳嗽加重，这可能是由于胃酸倒流入食道，称为胃食道逆流病，或可能是由于气道收窄。尤其是在哮喘患者中，夜间咳嗽可能干扰正常的睡眠，并导致疲劳或其他健康问题。了解咳嗽的不同类型是非常重要的，因为这可以帮助我们确定可能的成因，并选择最有效的治疗方法。三、咳嗽的主要成因。咳嗽是我们身体的一个保护机制，用于清除呼吸道中的异物或分泌物。但是当咳嗽变得持久或严重时，了解其背后的成因就显得尤为重要。感染性疾病是导致咳嗽的常见原因，由细菌、病毒或其他微生物引起的上呼吸道感染，如喉炎、气管炎、支气管炎等均可能引起咳嗽。例如，流感病毒入侵我们的呼吸道后，会刺激黏膜产生炎症，导致咳嗽。再例如，严重急性呼吸综合症 SARS 是由冠状病毒引起的，其主要症状之一便是持续的前咳过敏。过敏性反应也是引起咳嗽的常见原因。当人体接触某些过敏源时，免疫系统会释放大量的组织胺，导致呼吸道炎症，进而引起咳嗽。常见的过敏源包括花粉、灰尘、宠物皮屑、霉菌等。这种咳嗽通常在特定的季节或环境中出现，并伴随着其他过敏症状。
如流鼻水、打喷嚏、眼睛发痒等其他因素。除了上述的感染和过敏，还有许多其他因素可能导致咳嗽。长期抽烟的人往往会有所谓的吸烟者咳嗽，因为烟雾刺激了呼吸道。空气污染，尤其是 PM2.5 微粒，也可能刺激呼吸道，引起咳嗽。此外，某些药物如 ACE 抑制剂常用于治疗高血压，可能作为副作用引起前咳。4. 常见的家庭疗法。在咳嗽不断困扰我们的时候，大多数人可能首先会寻求一些家庭疗法来缓解这不适的症状。以下是一些广受好评的家庭疗法，它们不仅有助于舒缓咳嗽，还有助于加强身体的免疫力。蜂蜜柠檬水。蜂蜜因其天然的抗菌和抗炎特性而被认为是咳嗽的良好疗法。另一方面，柠檬富含维生素 C， 可以增强免疫系统。结合这两者，不仅可以舒缓喉咙，还可以提供一种清新的味道。制作方法很简单，只需将一杯温水加入1大匙蜂蜜或几滴新鲜柠檬汁即可。姜茶姜是古老的中医材料，被认为对多种健康问题都有益。其抗炎和温和的镇痛特性使其成为缓解咳嗽的绝佳选择。只需将一些新鲜的姜片加入热水中煮沸，然后悠闲地享受这杯温暖的茶。蒸汽吸入和盐水漱口。当咳嗽是由于鼻塞或上呼吸道感染引起的蒸汽吸入，可以提供及时的舒缓。深呼吸热蒸汽可以帮助清除鼻腔和喉咙的粘液，而盐水则被认为可以减少喉咙的炎症和消毒感染区域。结论：当然，家庭疗法可能对某些人更有效，而对其他人则效果有限。主要是这些方法都是自然的，不太可能产生副作用。但如果咳嗽持续或伴随其他严重症状，应该及时看医生。5. 预防措施。当我们谈论健康，预防胜于治疗是一句不朽的箴言。针对咳嗽这种常见疾病，有许多预防措施可以在日常生活中实施，以减少其发生的风险，避免已知过敏源。许多人咳嗽的主要原因是过敏反应，花粉、灰尘、宠物皮屑等都可能成为潜在的过敏源。了解自己对哪些物质过敏，并采取措施避免接触它们，是预防咳嗽的第一步。例如，花粉季节时，尝试在早晚花粉飞扬最少的时候出门。适当的室内空气品质维护。室内的空气品质与呼吸健康息息相关。使用空气清净机，定期清洁加湿器和空调机，以及使用高效能颗粒空气过滤器 AGPA， 可以帮助去除室内的污染物和过敏源。健康的生活习惯。健康的生活习惯不仅可以强化免疫系统，还可以减少各种健康问题，包括咳嗽。吸烟不仅会刺激喉咙和气道，还会长期损害肺部健康，因此远离烟草是预防咳嗽的关键。此外，定期运动可以增强肺部功能，帮助身体抵抗各种疾病。生活中的许多简单选择都可以有助于预防咳嗽。保持警觉，了解可能的触发因素，并采取预防措施，是避免持续或重度咳嗽的关键。6. 与医学专家的深度访谈。在寻找咳嗽治疗和预防策略的过程中，了解医学专家的观点和建议是不可或缺的。他们不仅对各种治疗方法有深入的了解，还可以为患者提供使用的建议和指导。专家的建议：何时看医生？不是所有的咳嗽都需要寻求医生的帮助，但在某些情况下，及时的医学干预是非常重要的。如果咳嗽持续超过3周，伴有高烧、出现呼吸困难、胸部疼痛或咳痰中带血，患者应及时看医生。专家强调，忽视这些症状可能会导致严重的健康问题。最新的咳嗽治疗方法。随着医学研究的深入，对咳嗽的治疗方法也在不断进化。除了传统的药物治疗，如抗生素、抗病毒药和止咳药，许多新的治疗策略也被开发出来，如呼吸疗法和物理疗法。此外，某些天然疗法，如芳香疗法和中医治疗，也被证明对缓解咳嗽有益。专家建议选择合适的治疗方法，应根据患者的具体症状和体质，与医生进行详细的咨询和讨论，以确定最适合患者的治疗方案。7. 在我们生活中，咳嗽似乎是如此普遍，以至于很多人几乎将其视为日常生活的一部分。
但事实上，咳嗽可能是我们体内发生问题的警告。每当我们咳嗽时，它可能是身体告诉我们某些事情出了问题，可能是短暂的，也可能是持续的，但这都是我们不应该忽视的。当然，有时咳嗽只是一个短暂的症状，例如因吸入异物或短暂的喉咙刺激。但在其他情况下，咳嗽可能是慢性疾病、感染、过敏或其他严重疾病的迹象。因此，我们必须保持警觉，不要将其视为理所当然。但如何确定何时需要看医生？一般来说，如果咳嗽持续超过3周或与其他严重症状如呼吸困难、胸痛或发烧一起出现，那么患者应该尽快看医生。这是因为长时间的咳嗽可能是更严重问题的症状，如肺炎、支气管炎、哮喘或甚至是肺癌。除了注意咳嗽的症状，我们也需要建立健康的生活习惯，以预防各种疾病。定期运动、均衡饮食、不吸烟、避免过度饮酒、维持良好的个人和环境卫生，都可以降低我们生病的风险。最后，希望这篇文章能提醒大家照顾自己的健康，并鼓励大家在出现持续的或严重的咳嗽症状时及时寻求医疗帮助。健康是我们最宝贵的资产，所以我们应该对待它的方式就像我们对待自己最珍贵的东西一样，不忘初心，保持健康。若你觉得本篇内容对你有帮助，请不吝订阅我们的YouTube 频道。我只是一个推拿的，并与你的亲朋好友分享这些珍贵的健康资讯，希望每个人都能过上健康快乐的生活。